我干10年修车了，这是第3回碰到啊。这个车的问题是一挂倒档啊，整个车要散架子了似的，地震一抖动一响明显。这个声音啊是从这个位置传出来的，这个位置啊已经打毛掉了，声音呢是从这里来的。它啊是靠这个阀呢来控制这个挂档机构的，阀体的压力不够，导致的它这个阀载不牢啊，出现的这种响声。奥迪啊装的这个 CVT 的变速箱，跑到15万以后啊，有一些车呢会听见这个屁股底下嗡嗡嗡嗡嗡，速度越快，嗡嗡的越响啊。基本上啊，要是变速箱里响的话，就是这个轴承坏了。光滑的表面变得粗糙不堪。这就是啊响的一个真正原因。一急加速的时候，分动箱里面嘎嘣嘎嘣响。它这个分动箱呢就比较简单啊，链条机械传递啊，里面的铁屑啊老多了。这它不掉链子怪了，加长这些链接这个位置，每个接过磨损一点，多了就间隙大了。这个新的啊就很紧，光上试一下应该就不响了。我们测试下来发现啊，这里边漏气，这个活塞啊在这里边的嘛，我刚才吹下来之后，我们检查了一下子啊，发现这里破掉了。它正常啊是这么来回压着这个摩擦片工作的，它压不住了，摩擦片在里边打滑了，这就是最主要的一个原因。车的异响啊，大致分几种，第一种最常见的就是跑起来响。还有一种就是怠速的时候，原地着火的时候响；另外一种就是低速不响，高速响。拆开之后啊，发现这个电机传动这个轴啊，响声原因在这里，倒角有问题发生的响声啊。它这个只要是超过40码以上，发动机一运转啊，整个噪音就特别大，就像起飞一样，嗡嗡。它这车呢也算够坚强的，跑了33万公里啊。同步器这个齿啊，磨毛掉了，看没看着这个位置？阀体啊，这个波叉呢要来回切换啊，切换挂这个同步器的。它这个阀体泄压了，电机和迅动器损坏了吗？不是，损坏之后啊，它一直强行的就这么硬开，它还得干活，波叉还得往里整，就是使劲往里怼，就给它干崩了。这个是荣威的那口轴承啊，它是发动着了，就感觉变速箱里哇哇响，它是这个轴承坏掉了，大家看一下。很卡啊，而且这边轴承里面一点油都没有了。还有一种车响啊，是机脚坏了，共振导致的响。如果说这种齿轮坏了啊，小的响声的时候，你不去及时的处理啊，就会把这种差速器打碎掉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